一家算不得头部品牌的机械键盘厂商，却敢把一款键盘卖到1000元档位，因为它是全金属外壳，而且做工不俗。iCore 酷创者001就是这样一款产品。外包装上就有别于 iCore 的大多数产品，不输于绝大多数客制化套件的包装规格。这款目前包含4个颜色主题，手里这个是灰鹦鹉，个人觉得是4款里最好看的。外壳和键帽以2种不同深度的灰色为主色调，2颗红色键帽的点缀形成了很不错的视觉反差。这套键帽采用了 iCore 自主的 OSA 高度，实际高度在 OEM 和 SA 之间。2色成型工艺的大字符，视觉效果和触感都很不错，键帽的厚度也拉升了质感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套很讨人喜欢的键帽。铝合金外壳的质感细腻，边沿都有倒角切割，左下的深灰小三角的拼接设计增添了细节。右上的高低肩线条设计思路有点眼熟，不排除有抄作业的嫌疑。相比上壳，底部倒是简洁的有点单调，除了前沿有一个斜面切角，就再没有其他的设计。中间的名牌贴就有点略显小气，一张塑料贴纸而已。如果能做一个由内可拆卸的独立配重块，才更配得上整体的档次感。相比起外壳和键帽，轴体就被对比的平庸了些。倒不是说 Cherry 插轴不够好，只是相对来说不够有特色。如果是喜欢微段落的人，其实 Cherry 轴也算是这个风格里的佼佼者了。这款无论怎么看都更有客制化味道的产品，大件的手感就稍显不足了。毕竟流水线组装和客制化组装的人工本身也不尽相同。接下来就进行物理恢复出厂设置，重新更换一套 TTC 金粉轴，以及无名成品鬼月蓝卫星轴。底部6颗螺丝都在脚贴下，需要注意的是，键盘右上的螺丝和另外5颗不同，需要区分。上壳的内面是平面的，但做工、质感、厚度都非常不错，够得上很多客制化套件的水准。黑色定位板倒是采用了量产普遍使用的钢板，仅用1颗螺丝固定，正面左下角的拼接小三角由1颗螺丝独立固定。这个 CNC 一体的铝合金底壳厚度、质感和做工细节，在这个价位段来说，横向对比其他产品确实足够良心了。除了1颗螺丝，另外由11个金属圆柱用于限位，确保内胆装上后不会位移，完全就是把塑料外壳的设计照搬到这样一套金属壳上了。
在摸过很多款各类金属套件后，就这个1000元价格来说，这套金属壳算得上非常厚道了。但从这块内胆来看，和 iQOO 的塑料键盘内胆也就差不多了，包括键线分离的固定方式，并不是说塑料键盘的内胆就比一些客制化的差，只是如实陈述。事实上，相比一些客制化的铝合金定位板，我倒是更偏爱钢板的硬度和质感。接下来的换轴流程就不再千篇一律的讲一遍了，过往有很多详细的讲解实例，借着这个流程，干脆就聊点别的吧。iQOO 是一家很愿意尝试各种产品方案的厂商，键盘玩家想到的各种招式，iQOO 都有尝试，这当中是好招烂招都有。愿意做金属外壳的键盘厂商并不多，成品效果能达到这个程度的就更少。比起很多同为1000元段位的铝合金客制化套件，它的细节完全不落下风，甚至好过当中的很大一部分。但实际的市场反馈似乎并没有掀起波澜，原因何在？这就涉及到了很微妙的市场消费心理，三言两语很难总结，我也没有分析透彻的这种能力，不然我就改行去做产品经理了。而且现在来分析，也很有事后诸葛亮的成分，即使总结出来原因，也很难作为将来继续拓展这类产品的经验。如果非要说有什么经验，只有一条，量产厂商确实不适合这样玩。再聊聊我个人的一些心得，一家之言未必是对的，就算是抛砖引玉吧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展开讨论。很多键盘爱好者，包括我在内，都曾想过，如果有一家厂商能按照客制化的标准去做铝合金外壳，
只要做工精致，设计好看，以量产厂商的出货规模是很容易摊低成本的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能以量产高端键盘的价格买到客制化级别的产品了。看似很美好，但忽略了很多更细的问题。首先来说说它和千元级塑料外壳的键盘比，为什么也没能拿出一些顶级量产型号的出货量？很多买1000元量产键盘的用户，往往是工具诉求更大，手感的可靠性是第一位。早已在键盘领域占据头部位置的几个品牌，其品牌价值赋予的可靠性就压倒了一切。所以比起头部品牌的1000元产品，这个键盘就比较吃亏，尽管它的成本更高。再从客制化领域来说，要组装一把还不错的铝合金客制化键盘，套件、轴体、卫星轴、键帽加起来的价格至少2000起步。愿意花这个价格来购买一把键盘的人，早已脱离于只把它当做一件工具的诉求。手感好那是必须的，是保底门槛。套件的设计、结构、材质、工艺等等细节也都要符合自己的审美要求。想要用一款产品就吃下这已经所剩无多的消费者，还是不现实。即使某个量产厂商通过出货量摊低了成本，把一把2000单位的产品摊低到1000售价也能卖，但厂商低估了这部分2000买家的消费思路。他们要的是一把相对更符合自己要求的产品，不可能刚好都喜欢同一款设计的套件。那么轴体、卫星轴、键帽还是要按照自己的喜好来搭配。先抛开单一的外壳设计这个问题，也没有哪个厂商能把全部的轴体、卫星轴、键帽整合进一款量产里。不说有没有这个实力，就说如果整合这么多东西进来，它还算是量产吗？想象一下，一个商品页里各类配件组合出来的可选套餐，恐怕都要超过100种了。所以归根结底，量产和客制化就是两样东西，因为出货量和客制化从产业上下游就是相悖的。话题一展开，聊得有点放飞自我了。回到这把键盘本身，如果它的样子符合你的审美，如果你组客制化也愿意用 Cherry 轴，那么它的这个成品在我看来，以1000元价格其实已经够得上很多价格2倍于它的客制化方案了。